现在给大家示范一下麻辣鱼的做法，就是说有些做不到位。今天就是说咱这麻辣鱼和他们麻辣鱼做法不同，所以说示范一下。第一就是说，咱先看都是一些用的料，这个是就是说麻椒碎，打的那个白菜也白很细了，打像就是说自然人那么粗就可以了。麻椒碎，这个是咱自己麻辣鱼料，哎，这个是醋、米醋，这个是呢高度酒，2个头高度酒，这个是盐，这个是味精，这个是白糖，这个是生粉，因为生粉不要是淀粉，这个是炒熟的芝麻，这个是皮眼豆瓣酱，用单牌的皮眼豆瓣酱，这个是鸡蛋清，用1个鸡蛋清，这个是干辣椒，这是白胡椒，白胡椒粉打的有点粗就是，这是葱姜，咱预备就是说刚才做好的这个鱼，咱示范一下，就是说不管大小，这个鱼先示范一下怎么做。再就是说用草鱼，我们本地叫猴子，用这个鱼做这个肉质，还有什么的比较就是说口感了比较好一些。黑鱼也可以，再走高档酒席吧，用一些就是说就是说石斑鱼啦都可以做，哎，鲈鱼，哎都可以做。现在就是说给大家就是说这个鱼片怎么片法，跟他们也不同，他们片法一般是什么？从鱼尾，就是说从鱼尾，哎这块片。现在呢，就是说咱这个就是片法吧，就是说从上边，哎这块片，可下片。这个为什么是可下片呢？这个卷出来这个花吧，做出来之后漂亮，再说口感也好。咱现在这个鱼片呢都片好了，鱼片呢都像这么大一个，哎，这么大，平均就是说小一点也可以，大一点比这基本上都这么大，这么厚，哎，也别很，最好给这个别很厚了，也别很薄了，哎，叫它均匀一些，哎，放到这个盆里，不用洗。鱼骨呢都是做好之后洗一下，洗干净就是备用。再就是加一些料，咱加一些什么？加一些盐，根据这个鱼片多少加盐。再是味精，哎，加些味精。再就是加些高度酒，哎，别加很多了，叫它去腥增鲜。哎，另外呢就是这个蛋清，蛋清记着，就是说这一个蛋清呢，别加很多了，一个鱼嘛，就是说加有4斤的鱼吧，就是加这一个蛋清的个1/3就可以了，这一点鱼咱少加一点就可以了。再就是说再加什么生粉，这个生粉呢，就是说为什么不是淀粉呢？这个做出来的口感，就是说这个颜色了也比较到位，哎，放的稍微不很多了，也不很少了，哎，咱就是粘到一块就好，就是匀一些。有点少，咱稍微加上点。这下差不多了。哎，在它这个鱼片上面呢，就是哎，跟上浆一样，一层厚，但是也不能很厚了，哎，稍微一层，就吃出口感来。如果说上的少了吧，它容易碎；上的多了，口感不好，容易发黏。再说上的适中就可以了。咱现在就是说，可以就是说上火，火上上火，哎，咱先就是说上火，哎，烧热油，别很多了油，别得很少了。再加葱姜，刚才预好的葱姜放到里边。经常的这个姜吧稍微多一些，因为它去腥比较厉害，打的焦黄。
再加入葱，往那切好的葱。炸的这是发红，但是不能炸糊。加入这个郫县豆瓣酱，加入多些呢？根据这个鱼，一般吧就是说这四五斤的比这稍微加多了一半，咱这个少这就少加一些。稍微调香它，调香它之后加上这个水，一般都是根据鱼，加这些。就是洗干净鱼骨放到里边煮，大火一般煮就是3到5分钟。加上就是说上次剩的老汤，每次什么叫老汤，这都有老汤，上次做的，我上午做的老汤，倒到里边。再加上就是说咸盐，点咸盐，根据这鱼做一些加上咸盐，稍微叫它咸一些这个汤，味精。加一些高度酒，酱子，米醋，稍微涨一些。再就是加点白糖，但是白糖多了，这个能根据鱼，一般都是4、5斤的鱼吧，也就加这些，尽量根据呢少加一些就可以。再多加点盐，给它咸一些，汤没味儿，这个鱼骨也没味儿。如果说里边加辅料呢，现在都可以加上了，加就是说黄豆芽啦，或者说就是说，酸菜鱼那个酸菜泡好之后片成片，皮里没有盐味了，加到里边，跟着鱼骨一块煮，再加上点金针菇、鲜金针菇，加一块煮也可以。开锅，3到5分钟。你看这个鱼汤吧，一般像都是说颜色变很红了，就像这个花生酱颜色，大火3到5分钟。好，咱放入盛器里，在下面就是说简单是个盛器，就是示范一下。就是说店里有好的一些盛器，咱可以使好的一些盛器。把这个食用肉勺把鱼骨捞出来，捞到盛器里，捞干净它。如果有辅料的，一块捞出来，再打到盆里，放到盆里。放到盆里之后呢，咱就开始就是说加入鱼片，把火先关小的，关火，关到最小，咱开始下鱼片。鱼片呢就是腌好的刚才备用的这个鱼片。鱼片之后，一片片的，咱们就是放到里边，尽量撒开它，这要沾一块的。撒到里边之后呢，迅速，合着别时间长了之后，加上咱这个麻辣鱼料。一般这个鱼料吧，就是说1斤加3.5克到3.7克。咱先第一次吧，或者第2次稍微就是说，反正照这个数量加就行。第一次一般加到4克，咱照着这个咱今天这个鱼小少加点。我这一勺吧，就这个一勺，就是9克，这样的一勺吧，慢简的一勺，就这样的勺子，一般都是8克，加上之后，咱就开火，开大火之后，就是说用勺子把它搅开，混到一起。你看这个鱼肉稍微一卷，就是8成熟，咱关火，别关火，就是说小点火，把鱼肉16勺，打到这个盆里。你看鱼肉稍微一卷，8成熟就可以了，打出来行。
打出来之后，咱把这个汤就是说倒到这个盆里，留出锅里这呢，就是说别很多了，多出很多了，倒的这个汤什么，倒到这个就是说这都是老汤，每次就是说留出这一罐老汤，剩锅里锅啥都不要了，咱就在这个鱼上边呢，就是撒上刚才备用的就是说胡椒粉，白胡椒撒上一圈，一些，再就是干辣椒，根据爱吃辣的多加辣，不爱吃辣的少加点，干辣椒，加上，再就是加上就是说刚才就是咱说的那个麻椒碎，多加点少加点都根据自己口味，根据客人口味，爱吃麻的多加点。锅里呢，咱就是说把锅烧完，烧干净之后呢，就是说。